来，这场棒球锦标赛12月初3的开幕战是中华队甲韩国来相对阵，有袂少的物件拢对着这波的热潮推出着相关的小物，像悠游卡的公司就推出着王晶治的悠游卡，限量5000套。另外，球迷嘛真好奇，到底是倒一个歌手担任着开幕战的表演嘉宾？即摆正式来公布，就是电音女神谢金燕。 上届影目的洛卡女神谢金燕，亚锦赛开幕战的表演艺人就找伊来拍头阵。要靠一个热情拼大韩战，谢金燕正做头一个徛起哩大巨蛋的歌手，互歌迷真欢喜。不过这件代志点不进去耶，一直在转。 安怎点网站拢无反应？原来悠游卡公司配合亚锦赛推出5000套王晶治的悠游卡，为1号早起11点开始卖，互网站买卖业者险险大塞车。同款的热潮阁有内野本垒、1垒、2垒、3垒，台北捷运文湖线变做大巨蛋的场所，毋若是涂骹，连手环拢有棒球的风格，逐节车厢阁有无共款的主题。为着要欢迎亚锦赛。 台北捷运嘛推出大巨蛋的纪念椅仔，后来国父纪念馆看球的球迷拢会当转椅仔做纪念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